来看装空调锂电池，啥玩意儿？3环的车我很少见这个车，装个歌股的空调，这不歌股的，因为装别的牌子的吧，少了这儿要割个窟窿。这个还要装个卡尔库5.9度的锂电池。来看 G5S 刚买的新车，高安买的，刚回来，装个7.5的锂电池，安装完毕了，准备上壳子呢，还下着雨嘞。OK， 已经装完了。刚好超威的卡尔库给我送货来了，2个3.8，一个7度2，超威的是一个7度2，这个是一个5度几啊，5度9啊，5度3。这2个卡友又是交过智商税的，拆空调换空调，看见没有？什么成啊？我都不说了哈，又费电又不制冷的，智商税已经交了。给他装海尔5.0，因为他有一个亲戚什么在我这装过，所以说给他安排个海尔5.0，人家来的开口就要这个，所以说安排这个。头痛事儿来了，之前海尔装的，看这个梁没有？这么粗个梁，隔断它漏水，现在软的，你看两边2根小横梁，1根大竖梁，哎呦，全部都割断，吸软，现在用手抠着吸软，上下闪。后面这个梁是真的不应该割掉啊！看这个梁有多大没有？